民众行走在人行步道，与轻轨一同跨过河面，这个场景以后来高雄爱河就能体验。哦，很多情侣来，现在晚上很多情侣会来这边约会，就是从那边会延伸走到这里，以前这里没有人走过来。台铁旧铁桥从第二次世界大战到现在已有74年历史，2014年因轻轨沿线建设暂时拆除，去年经吊装重返爱河，步道设计采用木板铺设在桥面两侧，中间为强化玻璃，特别的是玻璃下方还保留了原本的旧铁轨，形成了古典与现代并存特色。从那个真爱码头到光荣码头做一个串接，主要是做人行的这样的串接，水岸的这些人潮借由这样子的真爱码头这样的广场，再跟海洋流行的中心71车站这样的结合起来，包括运输啦，包括观光啊，具有这样的产值的价值。旧铁桥改建成步道，结合现代轻轨，让民众走在上面仿佛置身历史隧道，加上爱河沿岸风光，渴望成为高雄打卡新地标。环宇新闻林维凯、张元春高雄报道。